看一下哈。哦，这个酷哦。请问一下，就是你们是看到题目而来的，请举手。好，谢谢方向。那在座各位是本身有在操作，在单位里面是有在操作行销的举手。单位里面，好，谢谢。在单位里面有操作过，在单位里面操作广告的，不，做网络的有没有？单位里面操作网络的，好 ，OK。好，那这里面要先跟大家讲一下，因为我们今天要讲的东西实际上是比较蛮前面的东西啊，但是所以我会想尽办法讲慢一点，或是讲大家都可以发问，因为因为我原本是觉得就是说，因为我们现在因为我是做数位广告出来的，那一路上就是一直在跟着这个数位广告去做数位行销做转型。那原本我想说，应该要讲一些就是别的讲师没有讲过的，或是现在的趋势上课程比较少开的啦。那有听过 RTB 这3个字的举手一下，有听过？没有听过好，那事实上如果现在 Google 搜寻 RTB 这3个字，现在在台湾今年刚好非常红就是那 RTB 是什么东西？它就叫 Real Time Bidding 那所以我今天会着重在这个部分再跟大家讲，因为这个部分的话，它是一个比较新的广告的采买方式，是有牵扯到数据，人家讲大数据，有牵扯到所谓的广告的技术，而产生的。那我先做个自我介绍，我叫林义祥，叫 PK， 那我从2008年那边有写到，就是像我是自己创业，那我们公司叫 AD Partner， 那在这个过程里面，一开始实际上很早期是在做实体行销啦。那我们很早的时候，实际上是8年前的时候，事实上是在帮餐饮业做行销比如说像我们那时候很早期的客户有做猪排的猪排店，还有就是牛排馆，更早期的做这些行销。那帮他做total solution的，包含做实体店面的。我们那时候开玩笑，就是说除了它的食材我们没办法处理以外，其他都包了，我们连它的这个名片、桌垫、装饰，那些还包含网站，包含办一些实体活动，全部都包了。所以那时候是2008年，刚好没有多久发生一件全世界最惊人的事情。这件事情应该大家知道，只是大家可能稍微忘记，就是那时候隔年还发了那个消费券，就是金融风暴。金融海啸在2008年10月到12月的时候产生这件事情，那所以我们公司就开始转型了，因为我们那时候通常应该是讲说 Web 2.0的时代，那时候1.0要到2.0，我刚好是跟到2.0的时代，所以我们开始把一些餐厅的实体行销全部导入网络做行销，那也跟客户做了几档活动，透过网络，那个效果还不错，就是我觉得我们客户那时候心脏也很强啊。就是我们所有的这个宣传通路全部都安在网络上面，结果第一次的经验非常棒，就是我们大概有80份到100多份的套餐，比如说情人套餐啊、圣诞节套餐，都卖光光，所以那时候我们客户也对网络更有信心，那我们也就一路的往网络的这个行销去做发展。那后面流行什么？那时候开始就是无名痞客邦当道，在无名痞客邦当道中间还有一个过渡期是什么？就是论坛 ，PPT， 就是大家如果年纪差不多的话，都有玩过校园的时候，那部落格行销那个时候就有那种所谓的部落格会发文章，写一些试吃文、试用文、开箱文，就那个时候，那我们也办了一些部落格格局。但是你会发现呢，在做 SEO 的同时说错，在做部落格的同时，另外有一个东西是让它是息息相关的。就是有些部落客在写一些字的时候，比如说我们以前常常操作是，比如说高雄，比如像是圣诞餐，
这个关键字的时候，你再发现就部落格在写的时候，在搜寻这些字的时候，很容易搜寻到部落格的文章。所以事实上在做部落格行销的时候，事实上它在下一个战场是什么？就是说我们那时候大家最想要说 SEO 是搜寻引擎最佳化，就我在 Google 我在雅虎查一些关键字，最好是我的文章可以跑到最前面去。所以就是一路到2010年。那2011年发生了什么事情呢？2011年发生的就是那时候乱超多平台，我带大家回想，那时候还有即时通，有 NSN， 有扑浪，还有 Facebook， 还有PPT， 还有一些论坛，甚至还有无名、比克邦，在这个时候的时候全部都有了。所以那时候在做网络行销的时候，事实上还蛮辛苦的。为什么？你必须要做好多，甚至还有什么乐天的什么番薯藤，就是光部落格就好几个啊。所以那时候必须你要做一个，那时候最喜欢画一个图。那时候如果你做网络行销啊，最喜欢画一个图，就是中间叫做你的网站。那你的网站必须要有自己网站的部落格，你的网站必须要有自己的扑浪，甚至你的网站自己要有自己的粉丝团，你的网站必须要自己的，论坛也要有一些账号去回答问题，就是还有些，就是你论坛，你的网站要有自己的什么 NSN，等等之类，就是一个网站它必须做一个整合行销，就是一个很大包去做，可能你的文章写在部落格里面，但是你的文章必须发文到论坛里面来让人家炒作，甚至就是透过什么NSN 去改昵称、改讯息，让它办活动扩散出去，甚至你还要发到扑浪上面去，也要发在 FB 上。就那时候在做网络行销的时候，你会发现，挺复杂的啦，非常复杂。那渐渐的呢，在这个过程中，实际上又经历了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刚好我2012年有写，就是那时候刚好整个 Facebook 进来台湾之后，瞬间把好多这些流量，实际上我们在做的什么事情，我们一直在做，就是为什么大家现在很爱用 Facebook 的原因，是因为讲实在话，那个网络使用人口，就是当然除了手机外，大家增加嘛，年纪变大，然后我们也变老了嘛，所以开始那使用年纪现在小朋友一进来就是用网络，所以网络使用年纪变大了之后，那再来就是说，以前我们有很多地方可以去玩，去看一些东西，但是后面发现，像你会花在这边的时间比较多，当然花在这边的时间比较多，人来的比较多的同时，就会有一些网站被挤压，譬如说像有一个网站被挤压，这个网站大家知道吗？就是前几年还蛮厉害的，对吧？那现在就是以前搞不好你的首页是它，但是现在你的首页搞不好不是它，甚至更厉害一点就是你的首页是 Google 搜寻引擎，对，但是你现在首页已经改掉使用习惯了，那所以这个过程当中你会发现就是很有趣的这一个现象。到我们现在事实上，我们现在严格来讲，我们在做行销的时候，我们就是有一句话叫做选对池塘钓大鱼。就说好，你觉得这个现在还有人会做扑浪行销吗？因为他使用的人很少，所以等于他的池塘怎样，快要干枯了。那 Facebook 呢？会还有一个叫做 Line， 你要不要去在那边上面做行销？会因为它这个池塘怎样，越多越大，甚至越多鱼啊。我们我们把那个消费者比喻为鱼的话，就是好多鱼在这边。那像有一个还算蛮 OK 的，叫 BBS， 那它已经是固定的，它每天都还有10几万人，它已经固定定型的，所以事实上你要去找，你要做网络行销的时候，你要去找说好，那这边的有多少人在使用，那这边有多少人使用，这边有多少人使用，包含年龄层，那这些年龄层跟我的这个我要卖的东西的年龄层有没有接近、相对？那通常如果你要行销比较有钱的、年纪大的，
哦，会买东西的，大概赖还蛮好用的。哦，有经过调查统计，就是像赖的这个年纪的那个使用年纪比较稍微往上移一点，就是年纪比较大，年纪比较大的有消费力，会花钱会买。那 Facebook 啊，因为比较广，比较多年轻人在玩，哦，所以这边你可以得到很多大众，但是它的购买力如果跟赖比起来，实际上它是不一样。但是如果你要做一些 to C 的，去品牌的，还是你是一些比较这个消费型的商品的话，基本上你做 LB 也可以，好，所以这是一个变迁啊。那我们公司就是一路这样变迁，从一开始做实体活动到部落格，到做 SEO 做整合行销，后面我们在2020卖Facebook 广告，那到去年开始卖所谓的 RTB， 那也是因为我们在做网络广告也是这样，就是人啊，我们的使用者、消费者一直都存在，但是他的需求怎么样，一直也存在，只是他换了不一样的界面在做他的行为而已。以前我们会用雅虎去找东西、去查东西、看新闻，现在，前几天不是很有趣，前几天不是台风嘛？以前我们，如果你有印象的话，以前我们要看台风到底风有多大，我们是不是雅虎首页？它都有个雅虎新闻，甚至还有个雅虎天气，你就去看，你去那边追踪台风动态。但是上礼拜怎么追踪？你就看 FB 就好，对不对？有人主动会提供讯息给你，一样是在找台风。那第二个是什么？如果你有加入新北市或台北市政府的 LINE 的话，有没有加入？要加入，我跟你讲，超有用。第一时间宣布上班上课的时候，他的讯息就蹦出来，你看到就 OK 好，你知道吗？所以像以前我们在网络这个习惯，看雅虎的习惯还是在的，只是我们转移了，就是可能看 FB 了解台风动态，可能透过 LINE， 马上一看，真的我觉得现在有 LINE 那个宣布上班上课都比人事行政局快，你知道？因为人事行政局你那个政府还要。就是发个公文给人事行政局说，我们宣布上班上课，但他同时间只要赖已经发了，所以你知道，你看到赖的时候，有时候去查还没有，但是过几分钟它出现，所以需求一样存在，所以我们都说那一样都食衣住行一样存在，那人一样都存在，只是人使用或找东西，他开始行为改变，那我们就要知道我们卖他的这个东西，那他现在在哪里？就是人都存在，只是行为改变或他的聚落不一样而已。我们就要去找到那个聚落。那现在对于做网络而言，事实上是你说简单也简单，不简单也不简单啊。有没有人可以回答我这句话？什么叫简单？简单不简单？不简单？好。我简单就是跟大家讲说，事实上在台湾做行销就是这样，就这几个而已啦。因为经过那么复杂的这个演进，实际上现在目前已经统计的差不多了嘛。如果就是第一个是 LINE， 第二个是 FB 嘛，第三个基本上它就叫做我还是把它称作是就是 Google 联播网。基本上你做这三个东西的话，已经等于全台湾都做的差不多了。因为现在目前最多的使用是在这几个区块，但是呢，那不好的地方在哪？不好的地方是因为你知道当初这个实际上是我们一直就是台湾的网络霸主。网络霸主如果存在的话，大家都知道雅虎以前很厉害嘛，所以很厉害的同时，你要去跟他拿一个广告版位，是不是特别怎么样？特别贵。当被垄断或霸主的时候，他就有本事跟你喊价钱，他就有本事去控制你，或者约束你。所以呢，产生了这3只在台湾的大怪物。赖有什么？赖有企业账号啊。很贵的，100多万，要100多万才有FB， 如果你有用 FB 做粉丝团经营的时候，或者你用 FB 做广告的时候，你会发现以前做 FB 不用钱，我 po 个文宣传，还蛮多人看到的。但是现在怎么越 po 越少人看到？如果有人在做这个，你会发现越递减。